ยินดีต้อนรับเข้าสู่ช่อง YY y Story ช่องนี้มีแต่อย่างอย่างค่ะ<อ>วันที่20มกราคม2อ2 4ย่างอย่างในฐานะโคศกแบรนด์ระดับโลกของเกอร์แรงฝรั่งเศสได้เดินทางไปเข้าร่วมงานเปิดตัวผลิตภัณฑ์ใหม่ของเกอร์แรงนั่นก็คือ Royal Orchid Gold เ a ี i e ซี s s ส์ e ูเปอร์ไ e s ์เอสและ Super Light Cream ค่ะกิจกรรมนี้จัดขึ้นที่ CDF ซ a นย a า International Duty Free City ในมณฑลไหนานหรือที่คนไทยรู้จักกันในนามของเกะาะไหหลำค่ะมีแฟนคลับจำนวนมากมารอพบเขาทั้งด้านนอกและด้านในของตัวอาคาร ยังรวมไปถึงบริเวณชั้น2และชั้น3ด้วยค่ะไม่ว่าอย่างอย่างจะไปที่ไหนก็จะมีสาวๆมารวมตัวกันที่นั่นต่างกรีดร้องด้วยความตื่นเต้นที่ได้พบเขาคำที่ได้ยินบ่อยที่สุดคือคำว่าอย่างอย่างหล่อมากค่ะกิจกรรมได้เริ่มต้นขึ้นในเวลา14นาฬิกาภายในช็อปของเกอร์แรงเป็นการถ่ายรูปในมุมต่างๆภายในช็อป ตัดริบบิ้นและดื่มแชมเปญเพื่อฉลองการเปิดงานค่ะก่อนจะรับแก้วแชมเปญก็ทําให้เป็นแฟนใจหายนิดหน่อยค่ะดิฉันมีวิดีโอที่รวบรวมมาเป็นวิดีโอที่แสดงให้เห็นถึงบรรยากาศภายในงานทั้งหมดตั้งแต่เริ่มต้นจนจบเลยค่ะเรามาดูไปพร้อมๆกันเลยนะคะโอเคณในช่วงเวลานี้เราจมีการตอรเราก่กรงเงงรขาค่ะ 全新征程的金色丝带以及我们的金剪刀将会递到每一位嘉宾的手中，请各位嘉宾用右手指剪。Please hold the golden scissors by your right hand, means the good luck. c o m e on please, t h i s p o s i t i o n 我们先保持姿势，我们看向前方，声音老师拍一张照片 l e t s t a k e t h e f i r s t p h o t o e please. Please, p l e e p l e t s e e a s e Pleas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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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lease. e e p l e 让我们共同见证法国娇兰在新年之际全新的精致绽放。好，工作人员来收一下我们的彩带以及剪刀。 拍张照片，在全新的店铺前，来看一下我们的摄影老师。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take the posing ceremony。那么接下来，我们动态摄影之后，我们将会递上代表着未来事业红火的香槟，请交到各位嘉宾的手中。 前方的镜头，l e t s t a k e the picture。那也同样为了这一家全新店铺在中田海南店的正式亮相。Three, two, one, cheers！那在这里，我们也希望大家可以来。到。 带给你一个全新红火理念。OK，那接下来我们工作人员请收一下我们的香槟。非常感谢各位领导嘉宾。那首先，我们先有请我们的免税店方的各位领导，可以到嘉宾席稍事休息一下。那同样，我们江南品牌方接下来也将会邀请其他各位家人们来到舞台前方进行合影留念。 定格这样一个画面，帅不帅？Hello，杨洋你好、啊。杨洋，今天人好多哦。今天跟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大家好，我是杨洋。 现在其实在线上我们也有好多朋友，但是我们也已经能够感受到线下和线上的热情都非常的澎湃。那同样的，今天在现场，我们现在海南天气很暖和，但是大家也很热情，所以今天来到我们这场发布会，杨洋有什么样的感觉吗？呃、啊，我觉得大家都非常的热情，然后和海南三亚的天气一样，对。<laughs> 和海南三亚的天气一样，我们今天外面的阳光也非常的耀眼，今天就跟你一样。我们昨天晚上啊，我在社交媒体平台上一直不断在刷，大家都十分期待，杨洋,洋今天是什么样的 look 出现在大家面前？大家觉得是不是超级帅？ OK，那我们稍微收回一点。今天呢，我们的主题是我们全新的玉婷兰花为大家带来的精致幻彩系列新品的发布。那同样，这一套系列产品，其实杨洋之前有拍过我们的广告片，而且好像据说你在私下里也很喜欢用这一套产品，对吗？当然，对对。<laughs> 然后呢，其实呃，我这次呃来之前呢，有提前收到过呃新品的面霜和精华。嗯谢谢 呃，我之前其实自己也有试用过，嗯，啊，我觉得是我特别喜欢它里面的一个香味，还有它的质地。最让我惊喜的，我觉得是它的功效吧，嗯，它的功效急去抗衰以及能够焕亮我们的肌肤，所以用下来感觉是不是真的？我们这一套全新升级，让你有了更多不一样的改变。所以大家看到今天杨洋,洋的脸是非常饱满、蓬弹且皮肤非常的好，对吗？ 那是因为用了娇兰，<laughs> 那一定是用了我们的娇兰。其实我们已经携手很多年了，我们皮肤一直这样的稳定，这样的好，就是有我们的法国娇兰为我们来保驾护航。那同样的，其实洋洋对我们的产品应该是如数家珍了，我们有非常多产品你都很喜欢。那这一次我们全新为大家带来的玉婷兰花的精致幻彩系列，其实它里面有两款产品最想主要来分享给大家，小必洋洋也很喜欢，就是我们的超光面霜。 还有我们的超光精华，那这两个产品呢，它是能够突破性的为大家蕴含了生物光子抗老科技，那其中呢添加了我们的亮肤肽。 还有我们的抗老肽以及我们的维 C，它可以满足我们抗老以及焕亮的多重的需求。所以用后之后，大家普遍都能感受到实为塑造年轻、五重焕亮奇迹的感觉。那同样的，之前你也用过我们玉婷兰花系列的其他产品，所以你觉得这一次我们全新产品升级之后，是不是真的好像有一些不太一样的地方跟相较之前之比？呃，一定的，呃，它的功效特别好吗？ 然后其实对于我之前而言，就是兰花系列，我觉得是非常棒的。比如说超光的呃面霜，呃超光的精华，啊我觉得都非常好用。那其实对于我自己而言呢，我平时的话可能工作会比较的忙。那在肌肤状态不是一个特别好的情况下，我可能会用它来进行一个一个密集的一个护理吧。嗯。呃，其次就是平时我也可以作为一个日常的一个抗老的一个产品去来使用。 所以自从收到了我们全新新品之后，看来真的有好好在用，每天都在用。而且你刚才说了一个特别的方法，密集护理，就是突然一下子，如果今天状态不太好的话，你会多敷一些，然后进行一个紧急的这样的一个救治的一个过程，对吗？就会觉得脸会有一个很大的改变。OK，那同样的，那我再来想问一个私下想问的问题：那以后任何重要的场合都会用我们这一款新品吗？ 呃，我当然会了啊、呃，因为我是代言人嘛。 <laughs> 我们身兼这样一个重任，而且我们的产品真的非常的好用，因为我们都知道杨洋,洋是对细节极致追求的一个人，能跟我们法国娇兰其实携手这么多年，一定是非常热爱以及喜爱我们的品牌的。所以今天我们想问一下，作为我们全球品牌代言人来说，在你心中法国娇兰是一个什么样的品牌？你为什么如此喜欢我们的品牌？可以分享一下吗？ 呃，首先我觉得就是我和呃娇兰，焦我们都非常熟悉了。其次也走过了很多年，呃，是双向奔赴的一个感觉。呃，我觉得娇兰的话，它在呃护肤的这种专业度上，还有这种专业上是非常令人敬佩的，以及它的呃每一个产品都会让人非常的惊喜。嗯。 好的，那我们也是希望能够跟我们品牌代言人一样，我们以一种专业精致的需求，我们相互携手，一起为大家带来更多更好的产品。那同样的，也是更多期待我们杨洋更多好的作品。韩丽马上现在已经官宣出来了，马上可能就要跟大家见面了。大家是不是一定会去看韩丽的，对吗？好期待哦！所以到时候定档了，一定第一时间跟大家说好吗？ 呃，必须的，对。<laughs> 现在好像还不能跟大家说，但是大家一定要多多的期待一下。OK，那同样的，今天我们大家都是为了我们的洋洋而来，那当然也有很多喜欢我们娇兰产品的粉丝。所以，你觉得如果你想要安利给我们现场粉丝我们这一个全新的新品的话，你觉得它适合什么样的场合、什么样的时间来使用？我觉得它适合随时随地的使用。 随时随地，无论什么场景，<对>就是首先说，下一次再来娇兰看我们杨洋的话，一定要用我们这一套产品，能够让你的脸直接焕发着光芒。OK，那今天到这里啦，我们来想问一下，来了这么多粉丝，还有我们线上的粉丝，有没有什么话想跟大家说？呃，首先很感谢大家能来到这里，然后我也很开心和大家见面。呃，那马上要过年了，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 龙年行大运，祝大家新年快乐、啊！而且发现洋洋最近还是很宠大家的。最近你的啄木鸟给大家就是做了一幅画，就告诉大家好运一定会来的，龙年一定行大运。我们在这里也把这个好运再次送给线上以及线下我们所有的朋友。OK，再说句题外话。 三亚天气这么好，这么多美食，来了之后有什么在这里度假的打算吗？有吃过什么好吃的东西吗？呃，还是想去吃吃椰子鸡，<laughs> 呃，然后呃，三亚的海鲜也非常棒嘛，那呃都想去尝一尝。对我和大家都一样，就是喜欢吃好吃的。<laughs> 喜欢吃好吃的，跟大家都一样。 那接下来大家可以遍布一下三亚的椰子鸡火锅，大家看是不是在哪里就突然一下子就 pick 到杨洋,洋了？那我们在那里跟大家相聚好吗？OK，那接下来来话筒给我一下，因为今天是我们的新品发布会，所以接下来我们即将会有非常重要的流程与大家共同来见证。那首先工作人员送上一瓶我们全新的新品，我们的超光面霜。我们和我们的全新新品来共同看向前方，留下非常重要的时刻。 是在这里，希望大家能够共同喜欢我们这样全新的新品。OK，、啊、那我们工作人员来收一下我们的超光面霜。那与此同时，杨洋,洋请留在舞台上方。今天在这样一个重要时刻，同时我们也要邀请其他非常重要的领导和嘉宾上所以杨洋,洋首先在主舞台先跟大家 say 拜拜喽，我们一会儿在店铺门口再见。同样，我们也要跟线上的各位粉丝说再见喽，拜拜。 หลังจากกิจกรรมบนเวทีได้จบลงแล้วอย่างอย่างโบกมือลาทุกคนรวมไปถึงแฟนคลับที่อยู่ชั้นสองและชั้นสามด้วยค่ะเรียกเสียงกรี๊ดได้ดังสนั่นเลยทีเดียวบริเวณด้านนอกมีแฟนคลับมารอพบเขาจำนวนมาก รถของเขาข e ับมาอย่างช้าๆเลื o, ่อนกระจกลงและโบกมือทักทายทุกคนเหมือนที่เคยทำเป็นประจำค่ะบอกลาซึ่งกันและกันอย่างมีความสุขค่ะเรื่องดาวต่างๆในวิดีโอนี้ที่รวบรวมมาได้ หวังว่าทุกคนได้ดูแล้วจะมีความสุขนะคะถึงแม้ว่าตัวดิฉันและคุณผู้ชมทุกคนไม่ได้อยู่ในประเทศจีนแต่เราก็สามารถที่จะรับรู้ข่าวสารของเขาแล้วก็เรื่องราวต่างๆเกี่ยวกับเขาได้ผ่านโลกโซเชียลนะคะในส่วนของข้อมูลและคำบรรยายต่างๆได้ทำการแปลโดยใช้โปรแกรมแปลภาษาและเรียบเรียงให้เข้าใจได้ดิฉันเป็นคนไทยและ ไม่เก่งภาษาต่างชาตินะคะไม่ว่าจะเป็นภาษาอังกฤษหรือภาษาจีนถ้าหากดิฉันพูดผิดหรือว่าออกเสียงไม่ถูกต้องต้องขออภัยไวน้นโอกาสนี้ด้วยค่ะและพบกันใหม่คราวหน้ากับเรื่องดาวดีๆของอย่างๆค่ะคุณผู้ชมสามารถให้การสนับสนุนช่องนี้ได้โดยการกดไลค์ Subscribe กระดิ่งแจ้งเตือน และแชร์วิดีโอนี้ออกไปนะคะเพื่อจะได้ไม่พลาดวิดีโอใหม่ๆจากช่อง Y Y Story ขอบคุณค่ะบ๊ายบาย